欢迎来到王者荣耀。你是超级赛亚人吗？对头。你以为你是超级赛亚人，我是怕你了吗？奥特曼闪亮登场。说嘛，找我啥子事？你会扬言不凡的吗？在这兜啊兜的，连落草蚊子去了吗？哇，你莫兜了啊！你再兜，我不是猪草在这里踩酸了。狗子，你不听招呼。当然把你那个头发当猪草来给哈。耶耶耶耶耶！嘿，狗子，你还要唱歌是噻？耶，人呢？就你那个光头，你看得到我吗？我那招叫接网拳。你乱网拳？你当我没看过七龙珠吗？哪个用接网拳像你能过？你硬是以为你染个黄毛，你就是超级赛亚人了，是不是？哎呦，我昨天在追头发就找你毁个了，老子要跟你拼命！啊，咋子？啊，晕了。哎呀，俺爷今天出来打猎，整了个奥特曼，拿回去烧烤，还是好吃。狗子，你还想烧烤哦？兄弟，你不要拿你尾巴缠我嘛，痒得很。我得不得脏死你嘛？哦，你还要叫？你信不信老子在你背高头开个？看招，奥特曼独创秘技，嘿！你龟儿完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冒火了！你冒火，我还冒烟嘞！你要给老子俩比一下，比得赢我吗？啊！这个一下子变大了，哎呦啊！神武装装，哎呦，让你抓成蜈蚣身了，嘿嘿，晓得我的厉害了哈！啊！我晓得了，晓得了，快放开！哎呦！晓得我的厉害了哈！我跟你说，孙悟空是我师傅，是你乱父滚到那边去！老子看不惯你喝酒了，还冒充孙悟空是你师傅，我跟你说，我才是他的关门大弟子。你看老子哪个收拾你？哼，快招，顶波微波，你找得到我吗？嘿嘿嘿，老子是超级杀人。你超级杀人还不得了了哈？来，让我教你上这条真正的帝王拳，看招，炸得你个人屁滚尿流，你死吧！哎呦啊，我喝西北个了。